还没过是吧？还没过是吧？也没下。这个比3、5岁，他差不多连屁股都不啊。但是我也说那个，上面啥，就是管你们。啊？哦。我现在想到几个？我是3个孜然的，6个香的。就是他的管理是吧？下午圈就是管理啊，像东北的也多。那天是北天是55，是是吧？这一台车今天上午打回来了。哎，打回来。我拿这个。对。哦。我明天一早晚上拿东西。俺这半瓶我给3个。2个孜然的，1个无香。不要这个，你看这个，这个单品。这个是蜜汁酱，这个挺好吃的。微信收看10元，点关注不迷路。一个什么的？还有一个啥？啊，5香的啊。2个孜然，1个香的，2个孜然，1个香的，好。微信收看10元，点关注不迷路。这个3个原味的，原味的啊。支付宝到账7元，支付宝到账10元。